大家好，我是 Edith， 欢迎回来 Live Journaling。 原来在台湾呢会有很多手作的一些的工作坊可以给人参加的、哦、所以呢今次我就想分享一下呢我去台湾参加这些工作坊的经历、啊、那我今次上这个课程呢就叫做自制素材拼贴小卡手像练习的。其实我今次主要的目的呢都是很想跟南国的孩子 Susan 老师呢去学纸胶带拼贴的。这个工作室呢就有两张的大台啦，而墙上面呢都有老师的作品的。咁老师就每人派发了一份的材料包啦，同埋一份呢老师自制的讲义的。嗱，呢啲呢就是老师俾我哋睇嘅一啲示范作品啦。因为我喺香港过去啦，所以呢今次我只系带咗一个嘅分装。但是我的同学呢竟然带了这么多的纸胶带来。老师呢就给了一些不同的媒介我们去试玩。例如是这些水彩云染的图案，或者呢去用墨水啦、印章啦等等这些不同的媒介呢去做出一些效果。在课程里面呢老师也都会提供所有的颜料啦、墨水啦、印章啦，甚至是纸胶带都可以给我们任用的。那看看我最后整了些什么作品先。除了有手像的拼贴，我都拼贴了三张不同的卡片。在这个过程里面我发现老师真的很厉害，有时他会走过来帮你再剪剪贴贴加些东西去丰富你的画面。老师都会讲解他怎样排版排得好看一点。我怕我旁边会剪干净一点点，然后就把它贴上去，比如说这边就贴着。在课程里面我还认识了几位的同学，他们还介绍了很多在台湾可以买到很多手像用品的地方给我去，还有他们都有将他们的纸胶带拿出来跟大家一起分享的。我知道香港会比较少有这一种的课程的，但如果有时我们去旅行的话，除了去不同的景点都可以试一下在网上报这些 course。如果你都是手像文具控的话，应该都会非常喜欢的。